欢迎收看 Flex 开发入门课程，我是 Ray。我们的 Flex 开发入门课程呢，已经进入尾声。对于我们的整个 Flex 的实战的项目呢，我们已经开发完了，从零开始到测试啊，各方面我们都做完了。到现在最后一步是什么呢？我们其实就差部署了。Flex 的部署呢，可以说很简单，也可以说很多坑，因为大家都知道 Python 可以选择的库和框架实在是可以以吨来计。选择困难症的同学可能都会产生很多困惑，包括我开始使用 Flex 的时候，在这方面也是栽了不少跟头。那废话不多说，我们进入我们今天的课程内容。在讲 Flex 部署，我们主要就会以实操为主啦。今天，那么，首先第一个，我们必须要准备我们的 Linux 环境。假设你在阿里云或者腾讯云的一些这样云服务，我们买了一个服务器，最基本我们要跑 Flex，的一个环境的话，我们的这些包，那我们要开发一个 Web 的服务器嘛，那么 Python DV 还有 Python Virtual Environment 这几个包是要有的。另外一个我自己就用的比较多是 Nginx，我就很少用这个 Apache，阿比比较老嘛。Nginx 的性能啊各方面还是比较好的。另外呢，数据库方面我是选择 Postgres，因为它免费嘛，而且现在也相当流行。那么，时间关系，我这里就不演示怎么装了。它这些都是直接从用心力得用 apt-get 装一下就行了。那么这些环境准备好以后，我们第二个部分呢，要讲的其实是先来讲这个WSGI 的引导一个服务。这个 关于 WSGI，其实是我们的在部署 Flex 以后它的一个启动后作为 host 端的一个服务，因为用的比较多的，一个是 UWSGI，这个是在 Django，就是说用 Django 这个框架会是比较流行，但是呢，在 Flex 里面，如果用 WSGI 的话，那这个坑就多了，而且安装起来是极为的麻烦。虽然说它的性能，据说是很好，但是这个安装各方面要讲起来也不是一个短十来分钟能讲完的东西。那么我自己在实战里面，我反而会比较推荐使用这个 Gnile。Gnile 呢，在安装配置上几乎上是可以达到这种无痛式安装。那么大家也可以看它的官方网站了，这个 Gnile.org 的这个网站，它这里也有一个安装指南和一些配置的指南，也是相当的简单。如果你细细去看 Flex 的官方文档的话，其实 Gnile 是它推是 Flex 官方最推荐我们使用的 WSGI 服务。那么要使用 WSGI 服务的话，我们必须去就不是在用这个 manager 点 py 的这个文件去引导我们的这个 web server，因为那一个其实只是作为一种本地化的一个测试环境，那么我们需要有一个新的引导文件来去把我们的 Flex 启动起来。那么我们首先来为我们的项目去添加这么一个引导文件，我们就起一个叫做 WSGI，这个名字就随我们起了。其实做法也是相当简单，因为我们之前已经做了，这个 create app 的这个函数，对吧？然后在这里只不过是做一个 application，定一个变量，然后产生，输入一个配置，植入这个配置呢，因为我们现在想部署的是一个生产环境，我们可以增加一个 production 的配置，我在这里呢，
就预先加了一个 Pro。其实 Production 这个配置呢，与我之前在开发时用的这个和测试用的唯一不同的就是它没有关闭一些必要的服务，全开的其他服务，就是说只是把 Debug 和 Testing 的这两个开关关掉。我是连到 Postgre 上面，Postgre 我这里也预装了一个。那么，在部署的时候呢，我们待会儿，我们去这里用一个 BlockDB，好吧？然后增加这么一个 production 的 config，我们有一个这样一个配置。那么我们再就用这个配置来产生它。然后呢，这里就用标准化的吧。标准化的引导我是 main，那么 application run，那么其实这是非常简单的一个启动文件了啊。那么我们以后再就不是直接再用这个 manager，这个 manager 只不过作为这个 manager 只是作为一个脚本的工具行来使用，作为一个工具吧，啊，这个是和 Django 啊，这些框架有点不一样。我们把这个东西先做起来，做好了以后呢，接下来要做的就相当简单了。我要用 SCP 这个远程复制指令，把我们当前的目录的东西上传到服务器，然后我们剩下要做的就是配置。OK，在我这里，我先用虚拟机，让大家能够看到，其实会更加容易一些。我就，在百度，在这个阿里云和这个腾讯云的上面，一般能找到的标准镜像都是44.04。那么我们直接就开启一个44.04的，我们不用这个 console 来做，因为太小了，字也太小，我们就仿真一下，啊，假设我们现在就是。用我们的本机来去做一个远程操作，用 SSH 来去操作我这个远程服务器。首先呢，我们用 SCP，我们把当前的 App 的目录的这个文件copy 到。远端的这个服务器的 user share 哒哒哒目录下，那么当然不止这个文件，我们待会儿还要上传的文件还包括migration 啊、config 啊、WSGI 还有 requirement 啊等等这些杂七杂八的文件吧。那么那么这些建立的方法，在我们之前的课程已经有讲述过激活这个虚拟环境。在安装完必备的这些依赖包以后呢，不要忘了哈，我们还需要安装另一个包，就是 GNOME 的包。那么这里我没有放到requirements 里面，所以这里要用 GNOME。好的。我们现在万事俱备了，那么我们可以试一下，运行这个 GNOME 的指令来跑一下我们的服务。我们是要直接打上
跟 now 这里我们有一个是用 worker，我们用杠 w，就是说我们要开多少个 worker，然后指定它 host 的一个地址。最后呢，我们要声明我们的这个WSGI 的程序入口文件。我们不是有个 WSGI 的 PY 文件吗？那我们不用打 PY，只要在这里打，然后打冒号。声明这个文件内的一个全局变量就是这个 application，因为我们产生了这个 application，然后我们直接运行。好，在运行上它已经跑起来了。那么这现在只是跑起来而已，我们只是说环境 OK 了，剩下我们要做后面的两个配置，一个是要做一个 upstart，因为我们希望我们的这个服务呢是在 Linux 启动的时候，它就跟随启动起来。那么我会用 Upstart 来做一个服务。另外呢，最后呢还要配置我们的Nginx。那么 Upstart 配置起来也是比较简单的。我在项目里面呢，我就已经预设好一个配置文件，大家在这里可以看一下。我们只需要待会儿我们在这个 ECT。/init/一个我们这个文件的一个服务名称的一个 config 文件，我们待会儿再打。让我先看里面的内容。他们写起来也相当简单啊。我们有一个描述，然后我们在启动的时候的运行级别设定好了以后，我们 set 它的运行的 ID 和它的用户组。最后呢，比较重要的就是我们的这个程序的运行路径，还有它一个工作目录，它运行时的这个服务运行时的工作目录，最后啊运行起 GNU 的这个文件，那么这个文件我们就可以配置，我们抄一下。那么，关于这些文件和源代码呢，我会在这个课程的最后，会共享出来，我也会放在 GitHub 上面，大家可以在上面下载，也可以方便大家学习吧。我们在这里呢，需要做的就是建立，那么我们这个叫 block，假设我们叫 block，我们建立一个正文件，那么这些都是我们刚才建立的目录啦，让我们把它给保存。然后测试一下这个文件，我先。OK，这个 block 这个服务它已经运行起来了。那么下面最后一步呢，我们配置的就是Nginx。那么 Nginx 其实也就是样的，很简单，用 GNU 的配置它也是非常简单，就是因为Nginx 是一个反向代理服务器嘛，那我们只需要配置好这个服务器的名称。如果现在我们有一个外部的域名的话，我们就需要把这个域名给加上。但是我这个是一个本机的虚拟机嘛，我就这里就直接可以先打上一个地址，我们待会儿也可以看。那么它这个反向代理呢，我们只是把获取到的请求pass 到，就是说传递到这个 GNU host 的这个地址和端口上，因为我们 host 在127.0.1的这个8000端口上嘛，在这里我们 host 的时候，我们两个接上一对应上，然后把它的header 我们 set 一下，那么基本上就 OK 了。然后我们只需要对，这里是有错 ECT，
我们只需要对 ECT NGINX 的这个 Sign Available Default 的这个它的NGINX 的这个默认文件来去处理一下就 OK 了。好。那么这个文件还是蛮多东西的，我只需要把这个部分调节一下，这些东西都可以不要，都 default server 都可以不要。我们可以注释掉，或者把它直接给删了，直接注释吧。等一下，然后记得啊，我们需保存完，NGINX 这里我们需要重启 NGINX。我先产生一个这样的。好，我们数据库也建立好了。那么我们可以测试一下最后的运行效果。好了，我这里安装已经成功了，我现在整个过程已经大功告成了。那么我们今天做的这个部分呢，其实也是一种比较老大出黑的办法，这些是把源代码拷到我们的服务器来跑。如果更正规一点，我们可以去用 setup tools 来做一个打包，然后放到服务器上这样来安装。但是对于刚入门开发的用户来说的话，可以先熟悉一下这种安装过程。那么今天的课程内容呢，也就到此结束。那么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